时间，主预备我们的团队在这里是要来敬拜你，是要来奉你的名聚集，招聚你的百姓在你面前一起同心合意的来敬拜。主啊，特别为着 Tiffany 祷告，主他的虽然身体上有软弱，主他仍然来到你的台前，主仍然在你的面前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你。主耶稣，你赐给他能力，给他力量，在这样的一个过程里面，主你看重的是他那个愿意敬拜的心。主带领我们整个的团队在你面前，主我们就是用心灵诚实在你面前，用我们的歌声来敬拜你，来仰望你。主啊，谢谢你为我们今天的聚会来祷告，也为着王牧师祷告，让他在今天的聚会当中，真是主我看见主你的话怎样刺透人的心。主叫我们愿意来跟随你，来传你的福音。主我们虽然有时候会软弱，主虽然有时候我们也常常跌倒，但是主我们知道，主你使万事都互相效力，叫爱你的人得着益处，就是那按着你的旨意被召来的。主我们都是每一个都是按着你的旨意被召的那一位。主啊，谢谢你将下午的时间交托仰望在你的手中，带领我们今天的聚会，带领我们今天的敬拜团在你面前。主我们用心灵和诚实在你面前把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谢谢主，赞美你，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看前面的时间还有一分22秒，就预备，耶稣，我们感谢你。弟兄姐妹平安，我又开心。弟兄姐妹平安，我们又再次来到主的面前，好不好？我们邀请你用你最舒服的姿态，我们可以同心合意的来到主的面前，我们可以敞开心，我们来赞美主，因主的慈爱是比生命更美好，所以我们的嘴唇要来赞美我们的神。主啊，我们欢迎你，欢迎你进入这个主的宴席当中。谢谢耶稣，我们感谢你。我们一起来拍掌好吗？起来，虽然道路崎岖，困难险阻，但我心中知道你一直都在。不能明白为何担此重担，但我始终相信你一直牵着我，来起来跳，大山为我敞开，大海游不出来。我要大声宣告，耶稣，你一直都在。你手上的鞭策彰显十字架大爱。我要大声宣告。能够来到这里，能够与主来面对面。主啊，我们来欢迎你，我们欢迎主耶稣，你与众人
人同在，因为主你是如此的爱我们，因为主你的信实奇妙可贵。哈利路亚，让我们能够来心敞开，我们大声的来赞美你，让我们的心也能够来敞开，能够来面对你，因为主你爱我们到底。谢谢耶稣。我们再一次从头来唱，虽然道路崎岖，困难险阻，但我心中，但我心中知道你一直都在。不能明白，虽然不能明白，但是主，一切的答案都在你的手中。是的，但我始终相信你一直牵着我。彰显十字架的爱，我要大声宣告耶稣，你一直都在。大山为我挪开，大山为我挪开。是的，你大山有露出来，有露出来。是的，耶稣，我要大声宣告，我要大声宣告耶稣，你一直都在。阿门。你受伤的钉痕。是加大爱，我要大声宣告耶稣，你一直都在。是的，你的话语，你的话让我明白，你爱我永不更改，你保守我的心怀，紧握你双手不放开。是的，耶稣，你一直都在。哈利路亚！是的，我们将荣耀献给我们的神，坐在宝座上的父。我们宣告，耶稣，你一直都在，因为信心就是要来相信你，宣告主你所说过的话语。哈利路亚！谢谢你，使我们的心如此的喜乐。亲爱的天父，是的。你是我的保护，哈利路亚，是的，耶稣，我要投靠在慈爱的宝贝，你慈爱的宝贝，一起来，主我的高台，你是我的帮助，是我的帮助，我全心要来信靠你，我全心信靠。是的，因为主你垂听我们每一个人祷告，我祷告，我要向你歌颂，我向你歌颂，你奇妙拯救我的小平安在你的。是从未改变，你的
脚步。亲爱的天父，你是我的保护，我要靠主，你带领我们，因为主你就是我们阿爸天父。我们感谢主，在这今天，在特别的时刻，我们感谢亲爱的天父，你赐下生命给我们，你终将买赎了我们。我们能用什么给你的呢？唯有主你自己来浇灌你的众百姓，来浇灌我们干渴的心，使我们再次，我们因着这首诗歌，我们能够回到天父的爱，回到天父的怀抱里面。主啊，你来抱抱我们。谢谢耶稣，你滋润我们的心。耶和华，你就是我们的牧者，在你里面我们一无所缺。用信心来回应我们这位神，弟兄来带领我们。耶和华，你是我的牧者，哈利路亚，是的，耶稣，在你里面我一无所缺。你是我躺卧在青草的溪水旁，来安歇。是你是我的力量，你是我的力量，我的盾牌，依靠你我心里不再惧怕。虽有狂风暴雨，手平静，我凭信心走向前。
见云柱引领，眼前火烛保护，使我安然居住。扬声宣告你是信实神，全心信靠你应许，沙漠中开江河，旷野中开道路，耶和华必成就大事。在你里面，我一无所缺。你是我的王，在青草里溪水旁来安歇。是的，主耶稣，你是我的力量，你是我们的盾牌。我们再次来依靠你。我们心里是不再惧怕的，因为这在你爱里是没有羞愧的，是在爱中是没有惧怕。成就大事，沙漠中开江河，旷野中开道路，耶和华必成就大事，成就大事。所以你是何等的恩典，我们对你要有上帝的爱。主啊，我们对我们这位神要有渴慕的心，因为主，你将我们的心完全的来献给你，我们要对你有热情的态度。求圣灵先来调望我们，主啊，就在这个时刻，当我们更多的来专注你，圣灵就触动我们的心。弟兄姐妹，你相信吗？我们用这首诗歌向神说，回应神在我们身上的恩典是何等的宝贵。
弟兄姐妹，我们再一次从头来唱。一真诚的心，我们降服，降服在，我们更多的降服，谦卑的来到他的面前。开我心眼，使我我们虽然看不到我们的主，但是主看得到我们。你唱的每一句话，你心里的每个意念，神都要来悦纳我们。何等的恩典，何等恩典，你竟然在乎我。何等恩典，你宝血为我流。何等恩典，你尊贵荣耀为我冠冕。我的罪必充满赞美。从头来唱，一真诚的心降服在你面前，开我心眼，使我看见你感恩的心，领受生命活水，用你而来的温柔谦卑。竟然在乎我，何等恩典，你宝血为我流。何等恩典，你尊贵荣耀为我冠冕。我的罪必充满赞美。何等恩典，你竟然在乎我。血为我流，何等恩典，你尊贵荣耀为我冠冕，我的罪必充满赞美。是的，主你已经挪去所有枷锁，你挪去我所有重担，你挪去，你挪去，是耶稣，我所有重担。是的，我们伤悲，主耶稣，你已经洗净我们，你用喜乐的膏油来膏抹我们。是的，主你挪去，你挪去我所有枷锁，你挪去我所有重担。你挪去我所有伤悲，你的名配得所有颂赞。何等恩典，你竟然在乎我。何等恩典，你宝血为我流。何等恩典，是伤痕翱翔。
们就如同这首诗歌，主啊，我们让我们能够如鹰展翅的上腾。主耶稣，我们相信主耶稣的宝座就在这里。主耶稣，我们因为你的赞美，主啊，是神的宝座。是的，耶稣，你以赞美为你的宝座，你以信心为你的宝座，以你的祷告是为我们的宝座。谢谢耶稣，谢谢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把一切的荣耀都归给我们天上的父。主，好像这首诗歌所说的，主，我们就要如鹰展翅上腾。主，在你的国度里面经历主你自己的荣美。主啊，谢谢你，主，因为你是我们的父，我们的神。主，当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因为你的爱何等的长阔高深，主，你的爱胜过我们能够测度的。主，没有什么能叫我们与你的爱隔绝。主啊，今天我们生活在各样充满压力、充满担忧、充满疫情、充满各式各样的苦难的世界的当中，主叫我们无可指望的时候，主因着信我们仍有指望。主啊，谢谢你，主今天就叫我们能够抬起头来，主，我们要单单来仰望你。主，因为你用笑脸帮助我们，主，我们相信在这个看似绝望的时候，主，我们相信你必不撇下我们，主，你必不离弃我们，主啊，救我们脱离一切的患难，脱离一切捆绑我们的罪，主啊，来到你的面前，主，我们何等需要你的恩典，主，我们需要你的怜悯，求你来帮助我们能够紧紧的来跟随你，依靠你，主，我们就充满盼望。主，当我们在主日的早晨再次来到你的面前，我们在家里敬拜，在电脑面前，在各个地方，主，我们都能够来敬拜你。主，把我们心中一切的重担就卸在你的脚前，主，因为你顾念我们的需要。主，我们为着有身体有软弱的弟兄姐妹来祷告，主，他们经历身体的病痛的时候，主啊，主啊，求你就用你的祷告来托住身体软弱的弟兄姐妹，主啊，要经历到你医治的大能。谢谢主，谢谢主，主，因为我们知道你随时与我们同在，你的爱也成为我们的帮助，叫我们不致绝望，来到你的面前跟随你。谢谢主，我们这样祷告乃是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阿们。主，我们弟兄姐妹把一切的荣耀归给我们天上的父神。我们也谢谢今天的敬拜团带领我们这么美好的敬拜，愿神赐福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接下来我们仍然要欢迎，今天你如果是第一次来到我们当中，在线上观看我们的视频跟我们一起敬拜的，在我们视频的下方有一个你可以看到第一条的连结，在视频的下方你可以点进去，里面有一个这个新朋友的名单，你可以填上你的姓名，你的联络方式，我们盼望能够认识你，盼望能够
跟你联系。那我们也再次欢迎所有的弟兄姐妹在主日的早晨跟我们一起来敬拜，愿神在主日早晨借着他的话语来得着我们的心。接下来有几项的报告，那我们来这个关注这个礼拜很重要的事情。在今年的和会，2020的和会，我们将在10月18号来举行。那因为过去我们的弟兄姐妹的这些资料，我们的 data 里面有很多是已经是比较老旧的，所以我们需要更新我们的资料。所以在过一段时间你可能会收到邮件或是收到电子邮件，上面有一个表单，那我们可以重新填写我们的姓名、地址、我们的电话。我们会将和会的资料，我们十月份因为我们要遴选我们新的长老跟执事，那我们会把一些的表单这个投票这个票单再寄到府上去，所以好不好，在这段时间我们需要来做这些的事情，帮我们在能够在九月底之前能够完成。那你如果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可以跟教会联系，我们的电话是262-450-7676。好，下一个。那我们在一个新的学年度，我们的小朋友，我们的主日学将开学，所以我们家长们请注意，我们要到我们的 efcla.org 的这个网站上面去注册。那我们新一学年的儿童主日学，我们报名以后我们可以在线上一起来这个学习。好，那我们在9月19号的一整天，从早上9点钟到下午4点钟，有我们北美华人基督徒的云端教育大会，就是我们所谓的 ABC 大会。那盼望我们赶快来报名，每一个人是10块钱。那你如果我们可以经过一个连结，就是我们看到下方一个www.les.edu 的 /ABC2020， 我们可以点选 进去以后，因为有3堂不同的课程，每一个课程当中你要去选那个你想要上课的那个这个课程之后，那主办单位会把的连结，会把这个 ID 会寄给你所以我们尽快报名盼望弟兄姐妹踊跃参加。好，再来，我们今年的年底有一个我们的华人拆船大会其实我们每三年在南加州举行，那因为今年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变成整个是在线上改成全球拆船大会，全球华人拆船大会。我们在9月26号周六那一天，我们有个全球的视讯，那我们可以免费参加。那下个礼拜8月28号我们就开始可以上网去报名，请大家密切注意这个有关的相关的资讯。好，我们的50周年的特刊我们已经即将要截止，因为这个数量有限，所以每一本是20块美金。如果你还有需要的，我们赶快跟办公室来登记报名今天在我们当中分享信息的是我们王秉清牧师，把时间交给王牧师。谢谢先生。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感谢主，我们可以一起在主的里面一起来敬拜他，服侍他。那么在今天我要从罗马书10章第9节到第18节跟大家分享神对现今世界的心意与作为。那么在我们人类的历史上面，你如果看到这些战争啊、瘟疫啦、疾病啦、飓风啦、地震啦，或者是像政权的迭替，这些天灾人祸所引发的这些社会的动荡，可以说是在人类历史上从来就没有间断过，而且在不同的地区、不同的时间，这些天灾人祸可以说是轮番上阵轮番上阵。那么让人呢就常常就想说，到底在这个人间，到底还没有所谓的太平盛世？那么我们在所处的这个第21世纪，其实也不例外。在过去100-200年来，虽然人类科技的进步可以说是超过人类过去2000年的总和，但你想想看，说在100年前，1920年的时候，如果我们要从美国到亚洲去，
那么唯一的方法就是坐轮船，这坐轮船呢、至少要花上两个星期的时间，甚至上达长达一个月，那这是唯一的选择。那时候的飞机根本没有办法从太平洋的这一岸飞到太平洋的那一岸。但是今天呢，再说坐轮船呢，轮船是用来运货的，坐轮船就是未来度假，如果人去坐轮船的话，所以这跟过去已经完全不一样了。那么100年前呢，人类最快的联络方式就可以说是发电报 Telegram。那今天呢，你跟那个小学生问说，你知道什么叫 Telegram 吗？他说 Telegram 是不是一个游戏的名字啊？啊，不是了哈，对不对？ Telegram 是要电报哈，那时候我在发电报，但是现在你哈，这连电报业务都已经没有了。但是即便人类的科技是如此的发达，但是人类对于自己的未来并没有比较的自信。像说在20世纪大战之后，人类就经历长达40年的那个这个冷战。那么在冷战的期间，人类最担心的事情就是会不会啊，这个美苏两方的领导人呢、按几个按钮之后啊，整个人类的文明就毁灭了，因为这个核子大战的关系。那么在这期间，40年期间呢，还有韩战，还有越战，还有阿富汗战争等等，可以说此起彼落，大大小小的战争在世界各地不断的发生。那么直到今天，我们今天还担心什么？很多可以担心的。我们担心什么？我们担心呢股票市场，我们担心金融的问题。甚至我们也看到说全世界贫富差距啊，这不断的在加大，包括我们美国在内都是这样子。那么宗教跟种族的冲突问题也不断。那么在我们这一次美国国内呢，不是现在这个种族的问题呢还是相当的严峻吗？那么上个礼拜在贝鲁特发生这个大爆炸，哎呦，我们就看到说其实贝鲁特也是一个多种族的地区，他们的整个政府呢就是由天主教由回教伊斯兰教的逊尼派什叶派彼此互相都分一块啊，那造成一种权力的平衡。但是他们说这样子也造成他们的国家长期政府无能，因为彼此的对立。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些的问题呢都是不断的发生。而且我们也不能不讲全球暖化，你想想看，在10年之前有谁在讲全球暖化的问题？那大全球暖化绝对不会是大家所关注的。但是今天全球暖化的问题不仅仅只是台面上在大家谈论的事情，事实上我们已经在经历了。那你想想看，有些地方呢是常年的已经不下雨，那气温升高，那造成干旱。你想我们加州呢也经历过好几年的干旱。那么过去我们只要说有森林大火，这些 wildfire， 那我们就会报道。现在呢，加州是森林大火，不但是每年都有啊，到了一种多到一种程度的时候呢，哎，这个新闻已经不太报道了。前两天呢，我们我住的那个家附近呢，Azusa，山坡上面呢就在烧野火哈。那从210的 freeway 上面就可以看得到啊。但是哈，你可以知道后来才知道说，哎呀，不是只有那个地方啊，听说这个 Roland High、La Puente 那附近呢也有野火，但已经多到好像都已经不是新闻了。但是有些地方缺水，有些地方去水呢却不得了，多得不得了。为什么？要造成洪水了。那有些地方啊，那过去的说叫下大雨啊，现在有些叫后来有人叫做下豪雨啊。现在最新的全球暖化结果还根本就是下不是下豪雨。就下叫雨弹啊，这雨弹啊像炸弹一样了啊，这下雨像炸弹一样，这泼下来一盆水泼下来一样，到时候啊，这个闹洪水的话，是人连跑都跑不掉啊。这个洪水的水灾呢，今年呢在中国大陆就特别的严峻。那当然呢，我们也不能不谈啊这个新冠肺炎呐，你看啊，连一个显微镜。显微镜这个病毒哈，是要不是一般光学显微镜可以看得到啊？这要电子显微镜才可以看得到病毒。那你看啊，这连显微镜都看不到的这个病毒啊，居然可以瞬间很快的时间让整个世界都停摆下来，而且造成恐慌，造成很多人呢的影响。不光是有人呢那丧失他们的生命啊，有人呢生病了，而且整个人类生活的形态，这是更大的影响，生活形态都被迫来改变。3月份 Political 这份杂志里面呢就有一篇的报道说，在疫情过后人类的生活会被怎么样的影响。那其中就讲到说一些电子化的产品哈，电子化产品呢在人类生活中的地位呢就会上升。那看到一些所谓的虚拟科技哈，那几年前我们看到虚拟科技是什么，现在虚拟科技的那个潜力就非常大了，叫做那个 virtual reality 哈，这种虚拟科技。虚拟科技呢可能呢它的那个技术呢可能会变得更实用。那但是呢
因这个疫情呢，也使贫富之间的差距呢的那个鸿沟呢变得更大。那所以说，有钱人会更有人，没有钱的人呢，可能他们的生活会变得更困难。那无独有偶的，这上面还报道说，其实宗教团体的敬拜方式呢会被迫改变。那我想这对我们来讲啊，这已经不是一个预测了，这根本就是我们正在经历的一个事实体验。那么有谁在2020年会想到之前会想到说这些视讯会议的平台呢是非常的重要呢？那我们可以想说，那些视讯会议大部分都是一些公司他们在开会的时候所需要用的，但是今天我想我们每一个人呢几乎都常常会接触到这些视讯会议的平台。刚刚所报道的这个华人的这个 ABC 华人教育云端大会，用的也是视讯平台啊。昨天晚上啊，有圣经公会啊他们所做的一个讲座哈，有听说有4000多个人在线上啊，用的也是这些视讯会议的平台。你想想看到我们的教会啊，从在3月中以后到现在已经5个月了，我们已经完全都在线上面聚会啊。我们用 YouTube， 我们也用了 Zoom 哈，用团契小组用 Zoom 在聚会。所以你看哈，可以看到说这些哈，甚至有人就讲说，在就算疫情过去了，那么这一些呢很可能教会呢将来就是实体聚会跟线上聚会同时并行的一个状态。我们处在这样的一个很不稳定多灾多难的世界里面，那我们不禁要问，人类的出路到底在哪里？人类的盼望到底在哪里？天空像问到这个问题，好像天空呢就好像野火一样，一烧的时候天空看起来全部都是灰色的。问到说人类的出路在哪里，人类的盼望在哪里，好像一抬头一望，好像是不是天空都是灰色呢？好像是这样子。但是我要说，即便是如此，我们处在这样子一个多难纷扰的世界里面，但是我们还是蛮有盼望的。为什么呢？因为神从来就没有放下人类不闻不问不管，神已经为人提出了，指出了出路，指出了他的盼望在哪里。那么神对现今的世界，他的心意跟作为到底是什么？首先，神对人的心意是为人提供的出路。事实上，神已经为世人提供出路。那么在罗马书10章这个地方，9节就讲到说，你如果口里认耶稣基督是主，心里相信神叫他从死里复活，就必得救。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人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经上说的，凡信他人必不至于羞愧。希腊人跟犹太人都没有分别，因为众人都同有一位主，而且主也厚待一切求告他人。因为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那么这节经文就很清楚告诉我们的盼望跟出路在哪里。耶稣基督，主耶稣基督是世人唯一的拯救。这里有几点值得我们注意的。第一个，人没有办法靠着他自己做什么而能够得救。经文里面说的犹太人或者是希腊人，这在当时来讲，使徒保罗写这个圣经的时候，当时来讲这指的就是所有的人。就好像今天我们说是这个白人也好，是非洲人也好，或者是亚洲人也好，或者是拉丁美洲人也好，那或者是什么印第安人也好，反正就所有人，古今中外所有人，不管任何的人，他们没有一个人能够靠自己修行做功德，或者是消除业障，从自己出发，不管你做什么，都没有办法能够达到得救的地步，那可以为自己找到出路。这就好比说，一个人不管他是高矮胖瘦，不管他是强壮还是身体虚弱，地球上就是没有你找到任何一个人都没有，你没有办法找到任何人可以将自己从地面上举起来，这是完全没有办法。所以说人没有办法自己做什么而能够靠着而能够得救的。那再来，这段经文也告诉我们说，相信主耶稣基督，承认主耶稣基督就是神的儿子，那就可以得救了。人不能够自救，人所需要的是得救，不论谁都一样。神的话已经很清楚地告诉我们说，耶稣基督是神的儿子，他无罪，却为我们这些有罪的人钉死在十字架上面，又为我们从死里复活。他是我们的主，他是我们的救赎。相信主耶稣基督是神的儿子，承认主耶稣基督是我们的主，只要心里相信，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这不需要通过任何的考试，这也不必交什么手续费，也不需要去关说，去向任何人关说，只要你相信，只要你承认，就必然得救。不是或许得救，
不是或许得救，也许得救，可能得救，而是怎么样？有保证的。因为第十三节说，凡求告主名的就怎么样？必然得救。因为除了神的儿子主耶稣基督的名，古今中外没有其他的名我们可以靠着求告而可以得救的，没有任何一个。有没有？有没有一个？没有，答案是完全没有。有一位美国 很有名的基督教作家叫 Max Lucado， 他写了很多的书，他有一本书叫做《新约316》。他在这本书里面他讲了一个很有趣的故事。他说有一对新婚的夫妇，他们去度蜜月，那么他们车开着，那他们、要到一个海边去，那、他们在那个地方呢，他们就事先订了一个旅馆，因为从那个照片上面看，哎呀，这旅馆有一个海景大房哈，那里面的布置非常的 romantic， 所以他们想说，哎，他们订下这个房间，他们那天晚上呢就可以在那个地方好好休息。就等当他们、车子开到那个旅馆、看起来也不错，他们 check in 之后呢，到了自己的房间，哎，他们居然愣住了。根本那个房间里面没有窗户啊，小小的，而且呢，更让他们惊讶的是，连一张床也没有，只有一个 sofa bed， 只有一个沙发床，啊，这个浴室的装修呢也是非常的简单，啊，那但他们就把这个，因为也蛮累的了哈，那所以说他们就把这个沙发床啊就这个架设好，就架设好，一躺上去，他们发现说，哎呀，这个床垫呢，实在是怎么样，有一点不怎么样啊，所以他们睡的是他们一整夜睡下来是腰酸背痛，好不容易熬过了一夜，到第二天早上他们实在是忍不住了啊，这个新郎新娘就冲到了楼下，对着这个柜台的这个柜台的服务员呢，就对着他就臭骂一顿了，他就说哪有什么海景大房，你们这些旅馆根本就是坑人骗人的，对不对？哪有什么海景大房，这装修这么简单，你们连一张床都不给我们睡，而且这个床垫还是有点塌的，你们到底在搞什么？哎呀，这个可怜的这个服务员呢，被他们臭骂一顿之后，一早上起来被他们臭骂一顿之后就很委屈。那时候这个服务员呢就问这个新郎说，先生，那你到底开了门没有？那新郎吓了一跳说，哎，什么开了门没有？对啊，你进去的那个房间里面有一个门，你开了门没有？那个新郎突然想说，对啊，房间里面是有一个门啊，就他们新郎冲回去房间，把那个门一打开之后，他们的心都凉了，原来那个海景大房就在那个门的后面。但是距离他们check out只剩下不到两个小时了。在使徒行传四章十二节这样告诉我们，除了他主耶稣基督以外别无拯救，因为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得救的。耶稣基督就好像刚刚所说那故事里面那个门一样，没有任何一个人，连一个也没有人可以靠着他的名而得救的。古今中外有很多很了不起的人，很多的伟人，亚历山大也好啊，奥古斯都啊，孔子啊，释迦牟尼啊，这些人啊，我们说都说不完。但是甚至我们连亚伯拉罕啊，摩西都可以把他们算进去，但这些伟人当中没有任何一个人我们可以借着他们的名，呼求他们的名而得救的。而且你看看古今中国有许多的哲学啊，玄学，我们也没有办法靠着这些哲学神学来得救。天上灵界当中也有许多万万千千，你看那天使里面像是米迦勒啦，加百列啦，甚至是魔鬼撒旦，或者所谓的星宿，还说印度教里面有成千上万的神灵，佛教道教里面有诸天的神佛。你看人可以求告哪一个而可以得救的？因为神已经跟我们讲得非常清楚，除了他之外，除了耶稣基督之外，别无拯救。问题是人都犯了罪，人都犯了罪，最后的结果就是死。那么只有怎么样得救呢？只有人的命可以换人的命啊，可以救人的命。但是问题是需要有一个无罪人，那才能够救赎人。耶稣基督就没有任何的罪，而且他是神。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其实其他的神灵呢，其他神灵当然也不能啊，因为他们不是人，他们怎么能够救赎人呢？最多他们只能说，你信我吧，我告诉你要做什么做什么，你才能够得救。答案是你要做得救，他们也没有答案。你可能要做一万年，你可能要做八千年，但是你哪有那么多年那么多时间可以去做这些事情让你能够得救吗？任何伟人也没有办法。为什么？因为他们很伟大，
他们很伟大，但他们都是伟大的罪人，必然只有无罪的神的儿子耶稣基督才能够是我们唯一的拯救。主耶稣基督既然是唯一的拯救，这是真理，真理就不会随时间而改变。2000年前的农业社会是这样子，2000年后的今天，我们已经进入 5G 的时代，仍然是这样子。我要说，一直直到主耶稣基督再回来之前，仍然都是。让我们记住，无论时代怎么样的改变，人类唯一的盼望，唯一的拯救，那就是耶稣，这是福音。那么 在神的今天的对今天世界的心意到底是什么呢？那是人，神要对人提供拯救。那么神有什么作为呢？神有什么作为？在第十四节那个地方说，然而人未曾信他，怎么能够求他？未曾听见他，怎么能够信他？没有传道的又怎么能够听见呢？没有奉差遣又怎么能够传道呢？如经上所说，报福音传喜信的人，他们的脚中是何等的佳美。这段经文告诉我们，人得救的唯一的一个关键就在于有人去传福音。说许多年前有一个很有钱的人，他很喜欢小孩子，所以他有个梦想，就是为小孩子建一个儿童乐园。那么他想好了很多很多一些什么样的 ride， 什么样的 ride 很好玩的这些游乐设施，而且他还说他要建一个乐园，他就跟所有的乐园都不一样，来到这个地方你玩的吃的完全免费。终于有一天，这个富翁他不是说说而已，他真的买地，开始请建筑师开始去建造这个乐园。哇呀，就经过了好几年，他建造的云霄飞车啊，比 Magic Mountain 的云霄飞车还要惊险。而且啊，他也仿造这个像的 Disneyland， 他建了轻轨啊，环绕整个的这个乐园。这样子的话，小朋友他们不用走很远的路，就可以随时到达各个游乐设施。不止这样子，他还建了很多的餐厅，在这整个乐园里面，所有的薯条、汉堡、可乐、冰淇淋应有尽有。我说真的，要有这样的地方的话，你赶快告诉我，我一定要去，因为他真是完胜 Disneyland。 那这个富翁呢，就全心投入建造这个乐园。经过好几年之后，感谢主，终于这个乐园呢就建成了。那么开幕那一天呢，所有的工作人员都就绪了。这富翁心里想着说，一定是到时候一定是人山人海。没有想到在开幕那一天的时候，一个来的人都没有，这把这个富翁给吓到。到底出了什么问题？是我们的游乐设施有问题吗？是我们的餐厅食物有问题吗？还是我们的工作人员有问题吗？他想了一遍，想了半天，终于想到乐园完全没有问题，唯一只有一个问题就是他忘了告诉大家我们这里有一个乐园。他忘了广告，没有告诉媒体，没有在任何报纸媒体上面刊登广告，也没有在高速公路的旁边那立一个很大的招牌说这里有个乐园 everything free， 没有。他忘了告诉大家，所以即便这里有一个全世界最棒的地方，应该是最快乐的地方，但是没有人知道，就没有人来。哇，真的是非常可惜。神已经预备好了这个救恩，神已经预备好这个救恩，但是神当然没有忘记，神当然没有忘记要告诉人。你看看我们所念的第十四节到第十五节，如果我们把整个颠倒过来念的话，那么整个经文就这样变成说，你看那些传福音的人，他们的脚中是何等佳美，因为神已经差派他们出去了，告诉大家人类的出路、人类的希望、人类的盼望在哪里。你看他们的脚中何等佳美，他们被拆出去传道，他们去传就有人听到这个好消息，有人听到这个好消息就有人相信了这个好消息，他们就开始呼求主名，那些呼求主名的就是得救人，因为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那么神到底差遣了谁？神到底差遣了人？不要忘记耶稣基督这样子告诉过我们，耶稣告诉他的门徒说，愿你们平安，父怎么样差遣我，我也照样怎么样差遣你们，差遣你们。说了 这句话呢，就跟他们吹了一口气说，你们受圣灵。所以非常清楚，神到底差遣了谁去报这个好消息，报这个人类得救唯一的希望、人类盼望唯一的道路呢？是谁？是就是差遣了你跟差遣了我出去。而他说，你看你们受圣灵吧。那么我们到底受圣灵了没有？受圣灵了，因为使徒行传的第一章的第八节就跟我们讲，那圣灵已经降临在门徒的身上了。圣灵降临在门徒的身上，他们就必得着能力，并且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撒玛利亚一直到全世界做我的见证。所以说你看看，那好东西已经准备好了，好消息准备好了，还有呢，通路都准备好了，
就让人家知道通路准备好，就是你跟我。人类得救唯一的途径，那就是相信主耶稣基督。而且人相信主耶稣基督唯一的办法就是怎么样，就是要有人把福音传给他。没有听过福音的人是不可能相信主耶稣基督的。时代演变，其实有很多的工作，过去有，今天已经都没有了。2000年前使徒保罗他是做什么的？他的职业实际上是支帐篷的。在100年前有一个非常伟大的布道家，他也有职业，他的名字叫做穆迪，很多人都听过他的名字。他也有职业，他的职业是一个补鞋匠。但是你想想看，今天有没有人在补帐篷呢？没有。你若帐篷破掉，我奉劝你赶快去沃尔玛再买一个新的。那么今天有没有人在补鞋子呢？我小时候是去补过鞋子，我还记得我国小时候拿过的破掉的鞋子啊去补，我妈妈还跟我讲说，哎呀，王秉钦你真是特别会穿鞋子，鞋子一下就穿破了啊，这样子。他就说我的脚像牛蹄一样啊，他这个穿鞋子穿得特别重。我小时候去补过鞋子，但现在呢，鞋子破了呢，那就是再去买一双新的。为什么？因为你去补鞋子的工钱呢，都比怎么样？都比了，他收你的钱都比去买一双新的鞋子要贵了，所以这些工作都没有了。但是各位弟兄姐妹，让我告诉你，有一项工作永远都不会过时，永远都缺人，那是什么？那就是传福音。路加福音 第10章跟我们讲，要收的庄稼多，要做工的人少，所以你们当求庄稼主对吗？打发工人出去收他的庄稼。在这个地方说，要收的庄稼多还是少？多。而做工人多还少？少。就遥远就是告诉我们，这个工作永远是什么？是 job 有 opening 的。有一个统计说，从耶稣基督升天之后，在过去2000年里面，曾经活在全世界上面的人，哇，这有多少人呢？我想这有上可能有几百亿人，甚至上千亿人。你看这么多人里面，有70%，不是20%，也不是30%，有70%的人连听过福音都没有。我们说人得救唯一的一个关键是什么？就是有人告诉他福音，他听到福音。那70%人曾经过去2000年曾经活在这地面上，他们连听到福音就没有，就已经去世了。所以你想想这有多少人？我说这可能有超过1000亿的人都有。可是所以说，这个传福音的工作不但是不会过时，而且缺口非常大，它的需要一直都非常的大。那么信主人就是信主耶稣的人，信主人。那但是问题是，如果没有告诉这些门徒，这些信主耶稣的人，如果没有人告诉他们的话，告诉说你们已经被差遣了，请问他们知不知道？其实真的是不知道啊，真的是不知道。你想想看，我们的小孩子怎么知道说我们是爸爸是妈妈呢？其实非常简单，是谁跟他讲的？是谁 跟我们的孩子说我是你爸爸，我是你妈妈？是谁跟他讲的？答案就是爸爸跟妈妈跟他讲的，对不对？你看孩子生下来之后，哇，你这样子喂他啦，换尿布啦，对不对？终于有一天他开始怎么样？要讲话啦，开始一岁啦，要讲话啦。你看看爸爸呢，抱起他的宝贝孩子，一定就跟他讲说什么？叫爸爸，叫爸爸。妈妈抱起他的宝贝孩子，一定跟他讲什么？叫妈妈，叫妈妈，对不对？爸爸跟妈妈在比赛，对不对？看孩子先叫爸爸还是先叫妈妈，对不对？我想这个小孩子哦，其实从小都学得非常精明了。转头看到爸爸，爸爸；转头看到妈妈，妈妈。哎呀，这个左右逢源呐，对不对？吃不完的啦，哈，对不对？对了，为什么孩子怎么知道你是爸爸？孩子怎么知道你是妈妈？因为什么？因为你告诉他的，因为你告诉，所以不要以为信了主之后，我们就知道我们应该传福音了。因为没有人告诉你，你应该去传福音。但是请记住，主已经为我们提供了人唯一的出路，唯一的拯救。但是需要有人去告诉他们，谁去告诉他们？我告诉你，就是你，就是你，你就是人得救的关键，而且是非常重要的关键。神已经为人类提供了出路，人的盼望，这是主耶稣基督的福音。那么我说关键是，人不只要听到福音，人还要知道福音。在罗马书10章16节这样继续跟我们，只是人没有都信从福音，因为以赛亚说，主啊，我们所传的有谁信呢？可见信道是从听道来，听道是从耶稣基督的话来的。但是我说人没有听见吗？
诚然都听见了，他们的声音传遍天下，他们的言语传到了地极。这地方告诉我们，人是否能得救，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那就在乎于是否有人持续去传道。第十六节这个地方说，只是人都没有都听到福音，听到了但是没有 都信福音哦。第十七节说，信道要从听道来。第十八节说，听道要从基督的话来。但如果我们把这一段经文再颠倒过来一次念的话，那么他就会这样讲说，你看传福音的人出去传的，他们的脚踪很佳美，他们走遍很多地方，甚至他们走到了极远极远的地方，许多人听到了福音，听到了好消息，听到这好消息之后，有些人都相信了，但事实上是不是所有的人都会相信福音。那么人听到福音，听到福音不光人需要是听到福音，人需要是什么呀？要怎么样？要听从福音，不是只有听到福音，要听从福音。各位弟兄姐妹，听到跟听从之间是有一段差距的，听到跟听从之间是有一段差距，这段差距叫什么？这段差距叫做持续传道。这段差距叫做持续传道。人不是所有听到都会顺从，但是听到到要听从之间，如果没有人持续传道的话，可能听到了也不会怎么样，也不会听从的。你知道我们加州的首都首府叫什么？你知道吗？加州首府，你就说、哦、Sacramento 哦，对，是啊，就我们住在加州，我们知道。那么你知道我们加州北边那个州叫什么吗？叫什么？哦 ，Oregon 啊，我知道 Oregon。那你知道 Oregon 的首府在哪里 ？Oregon 的 capital 在哪里？你说 Oregon 大概只有一个城市吧，叫 Portland 吧。我想 Oregon 当然不会只有一个城市，那没有错 ，Oregon 最大的城市 Portland， 但是 Oregon 的首都不在怎么样？不在 Portland， 是一个城市叫做 Salem。你说哈 ，Salem 啊 ，Salem 就是平安的意思嘛，说撒冷哈，对不对？好，撒耶路撒冷，对不对？耶路撒冷那个撒冷，还有 Salem， 但 Salem 真的不是一个大城市。这个城市呢，只有170,000人左右啊，真的这在加州比起来的话，我们加州比起来，这个真的是一个小城市哈，这个是一个小城市。那么说这个 Salem 这个地方呢，就有一个房地产的经纪公司。那么他们就有一个策略，他们就将他们呢这个城市里面500栋的房子分给他们公司里面每一个经纪人，那么叫他们这些经纪人呢每一个月一次啊，每个月一次就好了，一次就跟这些房子的主人来联络。那么他们可以呢是打个电话也好，好可以打个电话给他们，那么或者是呢寄信也可以，或者去上门来敲门也可以哈。那但是啊，他们跟他们讲啊，这些经纪人讲，你如果去敲人家门的话，切记不可以进去人家的房子，而且怎么样？而且绝对不要猴急哈，绝对不要跟他们，只要让他们知道说你是某某人，你的名字啊，那你代表哪一个房地产公司？绝对不要问人家说你的房子要不要卖啊，千万不可以问。那这样子，所以说他们好发现，他们这样子的一个研究，他们就发现说，至少要经过6个月，也就是至少要去6次的接触，那么这个房子主人呢才会记得这个经纪人的名字跟他所代表的公司，至少要经过半年的时间，不管你是寄信也好，打电话也好，或者是去敲门也好。那么经过一年之后，这个公司呢还继续要求他们的这些经纪人继续去联络这些屋主。那么最后呢结果是这样子，最后结果是只要这些经纪人能够持续的去接触这些屋主，多久呢？答案是多久呢？答案就在写在我们的这个 slide 上面，经过1年半之后。如果这个经纪人能够持续1年半，那么只要经过这1年半之后呢，他们就发现了，如果这些屋主要卖房子，80%他们呢都会去找跟他们接触过的这个经纪人啊，你可以看到，最后不是接触一次，不是接触2次，也不是接触3次，要接触至少6次，这些屋主才会记得哦，某某人啊，某王炳清代表的是洛福啊房地产公司，不是洛福教会哈、啊，对不对？啊，你要经过6次，经过六，他才会记得你的名字跟你代表的公司，然后你如果你这样持续经过1年半。80%的机会他要卖房子的时候他会找你啊，这样子生意就怎样，生意就做成了。所以我相信啊，这有人就这样比喻啊，就这样比喻说啊，你看看
很多人，很多有些人呢是吃一个包子他就饱了，像我，你给我一个包子我吃了我大概就饱了。但有些人呢要吃两个包子，有些人吃三个包子，有些人甚至一口气可以吃下十个包子他才会说饱，这不一样。所以说你可以看到，你不要以为说你传了一次的福音人家就会信主，有时候有些人要听福音要听一次，有些人要听两次，甚至有人要听很多很多次。我相信你在听到人家做见证的时候也常常会听到这样说，哎呀，我信主是因为啊，那某某人啊，好几次跟我传福音啊，起初我都没有兴趣，对不对？但是他就锲而不舍哈。那起初啊，我去呢，也只是嘛，碍于面子嘛，碍于面子，因为他来跟我叫了好几次嘛，他这个人也不错，碍于面子我就去了。哎呀，甚至有些人做见证人说，哎呀，我真的是到一种程度被基督徒烦得不得了了。哎呀，说什么都可以，就是不要再跟我讲福音了，再跟我讲福音，我就要变脸了。结果后来他真的变成基督徒了，他真的信主了。你看这些见证的背后，就是有人锲而不舍的去持续传道，因为我们不知道他要听几次的福音才会信主嘛，对不对？还有呢，有些人是不同的人在不同的场合接力一样向这个人来传福音。我就记得师母就跟我讲过，他在台湾的时候他没有信主，那他有朋友跟他传福音，他有同事跟他传福音，传了好久啊，他都没有信主。那最后那个同事啊，还撂了一句话说，你这个人哦，大概是不太可能信主了，这样子啊。就没有想到说，后来他到美国留学，他第一站呢来到洛杉矶，因为他的姑姑哈，以前他也是我们的会友，他已经回天家了哈。然后他的姑姑也是我们教会的会友，那么他来到这个地方，就有姐妹啊，叫我们教会的姐妹去探访他，就跟他传福音了，又传一次福音了。人家已经跟他传了好久，又传一次福音了。结果这一次他就说：“你说的都是真的吗？”他说：“当然是真的啊。”他说：“如果是真的，那我愿意相信；如果是我愿意相信，我愿意试试看。”所以说哈，你知道，从听到跟听从福音，听到福音跟听从福音之间是有一段距离的。这段距离叫什么？叫做持续传福音。更何况其实我们没有人能够让人家信主，事实上是神的工作让人家能够信主。你看看约翰福音里面不是跟我们这样讲吗？他说圣灵来是要叫世人为罪为义为审判，自己责备自己啊。当我们传的时候，神的灵在背后工作，使人认罪悔改相信耶稣基督。但是我们不知道神什么时候动工，但是神的心意是什么？要我们持续去传就对了。特别是在现今这个世代里面，在提摩太后书里面这样跟我们讲说，务要传道，无论得时或是不得时，总是要专心，并用百般的忍耐，用各样的教训责备人，警戒人，劝勉人。因为时候到了，人的心要厌烦那纯正的道理，耳朵要发痒，就随从自己的情欲添加了好多的师父，并且掩面不听从真道，偏向那些荒谬的言语。所以人没有听从福音，没有信从福音的原因，可能是因为他们没有听到福音。人没有听从福音的原因，可能是因为他们不想听福音。人没有听从福音的原因，可能是他们还没有听懂福音。但是不管得时或不得时，我们怎么是要专心忍耐就去传就是了。不光传福音要坚持，甚至我要说，有时候人都要觉知好几次。大家就听过 Billy Graham， Billy Graham 的布道团，他们常常在布道之后就呼召人到台前觉知接受耶稣基督。就他们就做过统计，他们发现说，他们呼召到台前的人 20% 是以前就已经觉知过了。所以你会非常惊讶，已经觉知过接待过耶稣了，他们怎么再走到台前？我跟你讲，不光是人信主觉知，他要不只是一次，好，一次传福音给他就会信主，而且是连觉知了之后可能都需要好几次觉知，他的信心才会坚定。所以你知道传福音真的是需要一项需要坚持忍耐的工作。不管是什么，不光是传给那些还没有信主的人，还是那些听过福音但是还没有信主的人，还是说相信的但是怎么样还不是很明白到底什么是福音的人，还是怎么样，那一些已经信主了但是不完全坚定的人，还要继续传给他们，我想今年新冠肺炎一下就让我们过去习以为常的敬拜方式都打乱了，
过去我们非常习惯了每个礼拜啊，来到教会这个地方我们来做礼拜，在礼拜堂里面做礼拜。但是现在新冠肺炎一下子我们都怎么样，我们都没有办法来到教堂里面实体的礼拜，我们一下子那非常匆忙的，我们都全部改成线上的崇拜。那有点像是我们好像大家我们都逃难一样，逃难，因为这个新冠我们逃难逃到线上去。那一下子几乎不是只有我们教会，不是只有洛夫教会，一下子几乎所有的教会啊，所有的教会几乎都转成在线上，有的用 Zoom， 有的用 YouTube， 有的用 Facebook。 但是很多人盼望说，希望这疫情很快的就过去，很快快快过去，那所以我们可以恢复过去往日的 good old days。 那但是啊，其实疫情，你怎么知道疫情会很快就过去？也许疫情不会一时之间啊，不会消退，我们已经经过了五个月。那就算疫情消退，也不是像开关灯一样啊，你说开灯，一灯 switch on 啊， turn on 啊，灯就亮了，那 turn off 灯就暗了。可是疫情过去，就算说今天有疫苗出来，到疫情过去也还需要一段时间啊，对不对？疫情不是开关灯，所以说你可以看到，或许在未来一段时间，甚至是一年两年的时间呢，我们仍旧出门还要戴上口罩，我们跟人呢还需要保持一个社交安全的距离，那甚至大过去未来一两年大型的聚会呢都要有严格的限制。就好像说历史上有很多的时候有一些灾难发生了，那人们去逃难，但是很多逃难的人在这个灾难过了之后，他们并没有回到他们原来的地方。为什么？因为他们已经习惯了那个新的地方。在逃难的人当中啊，有些脑筋动得快的人，他们没有留恋过去的 good old days 啊，他们没有停下来，但他们就在新的地方用新的方法开始他们新的发展。就我们现在都转到线上来聚会，线上的方式呢，好像我们现在想说这就是我们逃难的方式嘛，线上的方式呢，但是线上的方式我要说也有可能是神借着疫情为我们打开的新的蓝海，让我们能够更快的外展。在圣经我们刚刚念的圣经第十五节说，那报福音传喜信的人，他们的脚中何等的佳美。我相信你一定清楚知道，他不是在说他们的脚很美，对不对？你有没有在看过人家在看脚的？我有听过人家在看腿的啊，说叫美腿，好，对不对？但是我没有人听到说你看这个脚很美，我多照几张照片呢， 对不对？啊，这个脚很美，没有。但他这个地方就说他们的脚是很美的。你说，哎，这不是脚中吗？但是你去看英文圣经，你看英文圣经的确是他们的脚很美啊，他们的脚很美。他们的脚怎么很美呢？其实这里面这个佳美这个意思啊，指的是什么？佳美的意思指的是很快、很迅速、很及时的。他们有好消息，所以他们没有停在那个地方，他们就很迅速、很及时的把这个什么喜信、把这个好消息、这个福音就传出去了。这为什么他们的脚叫做什么？你说他们的脚叫美也可以啦。为什么？是因为他们的脚是及时、迅速的把这个福音传出去。我想到不少人在这场疫情的当中，那我们觉得我们的生命呢，觉得很脆弱，好像这个没有什么盼望的时候。但是你有没有想过，其实神在这个苦难的世界里面，他已经为这个世界预备了福音。关键是只要有人去传福音，而且持续去传福音，就会有人得救，就会有人有得到盼望。那我们这些已经得救、得到盼望的人，我们是跟着一起逃难呢，还是一起逃难、一起到线上去避难？还是说我们能够在这个新的蓝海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说，让我们的脚踪是及时的、更快的去抓住这个新的蓝海，我们主动去报这个好消息，让那些在苦难当中、在看到人生好像似乎没有任何盼望的人，他们能够更快的听到这个好消息。因为福音叫做好消息，不光是福音是一个得救的消息，更因为福音呢也是一个得胜的消息。你愿意吗？让我们一起来祷告。阿们的主，我们在天上父，我们知道世界有苦难，但是在你里面有平安，并且你已经为我们预备了这个人的出路、人的盼望、人的拯救。帮助我们没有停在这个地方，没有被这些疫情来打倒，乃是你给我们新的眼光，
让我们看到，其实既然人得救唯一的希望就在于你，那么要需要有人去报喜信，去传福音，使用我们，没有让我们在怀念过去的 good old days， 用使用这个旧的方法，你让我们开展我们的眼目，让我们看到这新的方法，把你自己的福音传出去，让我们的脚就是你所说的那加美的脚踪，加美的脚踪，因为我们及时把这福音传出去，让这些坐在黑暗当中，坐在这困顿愁城的这些人听到这个美好的福音，帮助我们。这时候我们也用奉献来到你的面前，主，是我们甘心乐意的，是我们实意的奉献，我们所当纳的，更是我们甘心乐意献上在你面前，为圣功所用。悦纳我们用奉献的敬拜，听我们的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那你奉献的时候，你可以将你奉献的支票寄到教会来，或者是用我们的视窗下面的这个链接，在我们的荧幕上就有，你可以进行网路上的奉献。愿神祝福你的奉献。那么说，这时候我们用这首诗歌《何等恩典》，我们一起来回应。一整诚的心降服在你面前，开我心眼，使我看见一橄榄的心，你手生命活水，从你而来的温柔谦卑。何等恩典，你竟然在乎我，何等恩典，你宝血为我流，一真诚的心降伏在你面前，开我心眼，使我看见一橄榄的心，领受生命活水，从你而来的温柔谦卑。何等恩典，你竟然在乎我，何等恩典，你宝血为我流，何等恩典，你尊贵荣耀为我冠冕，我的罪必充满赞美。挪去我所有枷锁，你挪去我所有重担，你挪去我所有伤悲，你的名配得所有颂赞，你挪去，你挪去我所有枷锁，你挪去我所有重担，你挪去我所有伤悲，你的名配得所有颂赞。何等恩典，何等恩典，你竟然在乎我，何等恩典，你宝血为我流，何等恩典，你尊贵荣耀为我冠冕，我的罪必充满赞美。何等恩典，何等恩典，你尊贵荣耀为我冠冕，
知道爱我们的主，我们在天上的父，主，我们感谢你，在我们还没有认识你之前，你已经为我们所有的人预备好我们的出路，我们的拯救。谢谢主耶稣，在那一天有人告诉我，你是我的拯救，你是我的主。谢谢主耶稣，你赐给我的恩典，让我能认识你。主啊，帮助我没有停留在这个地方，抓住这恩典紧紧不放，而是记得你已经告诉我，还有许许多多的人，他们还是困坐愁城，他们不知道他们的出路，他们的盼望在哪里。真是帮助我们一样没有被疫情所困住，给我们加美的脚，让我们快快把这大好的消息，人类的盼望，人类的拯救，把这消息快快传出去。我在这里，我在这里，谢谢你，谢谢你已经差遣我，让我得到这救恩，我也可以把这救恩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都得到他们生命的盼望与出路。谢谢耶稣，主，我们也恳求你伸出手来，你看到我们现在所处的困境，你将我们生命当中的这些困难，恳求主你自己将我们拉出来。你看到我们生活上面的困难，你看到我们生命当中的困难，将我们拉出来，让我们再一次经历你那救赎的恩典，让你在你的救赎的大功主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再发动，让我们再一次经历你自己奇妙的作为。主，你也看到我们在病痛当中的，恳求主你自己的医治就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医治我们到十分的完全。主，这是你自己的工作，因为医治在于你，医治在于你，你是我们生命的主，你也是医治我们的主，使我们从我们的病痛当中被释放出来。谢谢耶稣，你自己的恩典不断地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发动。谢谢耶稣，赞美耶稣，因为你有述说不尽的恩赐与恩典，就让这福分停留在我们的身上，不要离开，不要离开。谢谢主，让我们继续来领受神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就与你同在，又愿天父的慈爱充满浇灌你，还有圣灵的保守，还有圣灵的大能力与你同在，塑造你成为一个贵重的器皿，一起来完成神在你身上的托付。愿这样的福分成就在你的生命当中，直到永永远远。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阿们。感谢主，弟兄姐妹，我们今天的崇拜就到这个地方。愿神的祝福与你同在，耶稣爱你，我也爱你。让我们一起来荣耀我们的神，阿们，阿们。充满赞美。
Amen.